晨晨，你准备一下，15分钟我们去游乐场。来，珊珊，你过来。珊珊，我觉得你头发又长了耶。不是说好15分钟了吗？谁家公主准时过啊？就是。天气干燥，我给珊涂点面霜。哎，不要涂，刚好准时了，你看。脸上干，涂润润发去。2 hours later。这个可以。OK， 这个我感觉。好看，来，你看我们怎么穿？哇塞！我也喜欢这个颜色，女生才喜欢这个颜色呢。哼，我就是女生呀、啊。我已经穿上了，看那么巧，我的。哎呦，你们两个人真的是每次都这样，笑死我了。哇，来、哎，你们过来，过来，停啊！哎呀，哎，慢点。水弄上去，它可以保温。对呀、啊，抖一抖就没了呀。你看，哇！这款菲乐儿童羽绒服，防水防污黑科技，11招抵御寒冬天气和突发状况。现在点击评论区入会，守护孩子们的冬天。